这是一只患有重度洁癖的鸟，每天早晨起床的第一件事就是打扫卫生。它先用祖传的蛇皮抹布疯狂擦拭睡觉的树枝，直到将树枝擦到抛光才勉强满意。随后他会把居住的庭院打扫得一尘不染，绿色的不要，黄色的不要，花也不要，就连毫不起眼的树根他也要清理得干干净净，哪怕是刚飘落的树叶也会被他第一时间清扫掉。打扫干净后，他还要找一些新鲜的小红果精心装饰一下，非常完美。求爱的场地准备就绪，接下来他就要等待今天的第一位相亲对象了。干净整洁的庭院很快就吸引来了一只雌鸟，那么接下来音乐。半遮半掩的舞姿，欲言又止的神情，狂放中带着一丝羞涩，奔放间又透着几分含蓄。可惜他卖力的表演并没能打动雌鸟，于是他决定换一种妹子们更喜欢的风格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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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的头发是真发，又是假发，咋就这样了？哎，我真的喜欢，哎，你不要走，哎，我真的是求你，我不要你走。现在他这样努力，无非是有过太多次相亲失败的教训了。在没有得到雌鸟的认可前，他一刻也不敢松懈，有时还会因为迟迟得不到回应而逐渐变态。哟，轨道一开看不见走位，走位手里干，难受。这下好了，人家说看不见那就不看了，相亲履历又多了一次失败经验。但一次次的失败并没有消磨掉他的信心，他不断总结失败的教训后，重新编排了一段新舞蹈。看得摇头晃脑扭屁股的样子，还真像那么回事。很快新的机会就来了，又一只雌鸟被他吸引而来，此刻正准备欣赏它美妙的舞姿。在表演开始之前，他先是彬彬有礼地鞠了一躬，彰显绅士风范。好的，下面请欣赏天竺舞蹈。新舞蹈果然有用，趁雌鸟看得入神，他赶紧来个贴身热舞以表真心。但众所周知，舔狗向来没有好下场，所以俗话说得好，爱情它就像落叶，不是绿了就是黄了。